娱乐转圈圈，明星快报报。大家好，我是祥子。艺人王阳明昨14日突在社群网站 PO 出眉头一道约1到2公分受伤缝针的照片，画面相当触目惊心，也引来粉丝忧心不已。但他强调只是小伤，人没事，也自责地说，我应该更小心，更懂得保护自己。身为他好兄弟的911金15日出席活动，表示王阳明是打篮球受伤，因此缝了8针。春风昨晚也特地到他家探望，顺道和王阳明的女儿玩，他直呼很可爱。911金出席活动图，混血儿娱乐提供。911日前到蓝宇 long stay， 还把二大男神言承旭、柯震东请来做饭。他们透露和言承旭是因为李罗邀约的饭局而认识。建志笑说，一开始我们还不太敢跟他说话，因为想说他是偶像，后来主动找我们聊天，发现他人非常 nice。 建志更大赞言承旭酒量很好，我喝不太下，他直接帮我挡酒。有次言承旭还约建志与洋葱一同健身，建志爆料他卧推光一手就举40公斤的哑铃，直呼他健身真的很强。言承旭做完后便叫建志接手，让建志傻眼说，我回他说太看得起我了，我根本就推不动，因为他一只手只能拿20公斤。后来言承旭还继续揪他们做600多下的仰卧起坐，结束更约他们去爬山，索性气候不佳才作罢。他们也因为该次经验太糙，以后就不敢再约。这次911到蓝宇 long stay，建志也入境随俗，穿起达悟族服装，更在 IG 晒出照片，接近全裸的大尺度让粉丝相当激动。建志透露自己事前还提醒公司要把他的毛发修一下，笑称自己是炸毛哥。而春风和柯震东谈心时更难得展现铁汉柔情，关心对方还在不在意过往的丑闻，并霸气安慰说，谁没有过去流露身为大哥的温暖。这篇报告完了，顺手点个赞，都是对我很大的支持，谢谢。